来看哦。另一位要请教一下阿川，令阿川这个很害怕的这一位郑丽文，郑丽文拼2028企图性外露了吗？有学者说他变了，不只是因为访美遭人家冷淡对待。因为他还想赶上蓝营的2颗太阳，这谁讲的？这其实是跟蓝营比较好的钮泽勋讲的，就是2028就是有郑丽文的局啦，看起来阿川、林进栋欢乐啦。对啊，他这样，因为他是算比较有国际观呐，就是郑丽文啊，郑丽文啊 ，OK， 郑丽文很有国际观，他去这段期间要处理美中台关系嘛，他搞定了习。也搞定华盛顿，对啊，这是很少见的，很厉害，属于美中台，他都游刃有余，对不对？然后还可以他跟习近平见面，还可以直接描述独裁者的生理特征，这在独裁国家不容易啊。所以被封锁啦。啊，他被封锁了吗？对，云朵就被封啦，握手也被封啦，郑丽文加云朵封啦，郑丽文加握手也封啦，通通封光了。那怎么办？怎么办啊？再想办法，再想办法。等一下我们讨论那个凤梨世家，也许是一条路。好，那这个美国啊，这个美国这一段呢，它是这样，它是按照这个丁宇的说法哈，丁宇上礼拜坐在这里嘛哈，他还感谢我提他的名字，他叫丁宇哈。然后呢，他说这个郑丽文出门前有请这个侨胞啊，要注意一下他的安全。因为他算是国际级的人物啦，他爸去那边被一些这个不理性的人骚扰嘛，对，因为他要竞争的是诺贝尔和平奖。对，然后呢，他去到那里，你说我们把美国的政界分成白宫一组，国务院相关单位一组，跟国会一组哈。那通常去国会这一组的这个难度会比较低哦，因为这个大家给干那种其实国会议员，然后这个台商也认识蛮多国会议员。所以要走进国会议员的办公室这一题，相对来说难度不高。所以对啊，电梯也是会可以碰到的。因为你走进去就会遇到嘛。我上次跟郭国文去，我们去找了4个日本的国会议员嘛，然后正到我们那边等车的时候，我们旁边又站了一个大咖，然后呢，因为郭国文不认识他，我们也不好意思去打招呼，不扑龙讲哎，讲嘿，你好，我是台湾的，我就看。但是那个也是一个大咖，对。你在国会当然会遇到大咖，你到立法院附近，你要遇到立法委员也没有很难呐。你就错失了机会，郑丽文就会要求合照，来拍一张，不是你以为他国会这也就算一个哦，旁边都没有随扈的是吧？那打掉。我跟你讲，国会这一拖比较远，但是国务院这一拖他已经讲了嘛，他见到的层级，国务院都不知道，他见了谁，国务院都不知道。所以他应该没有见到国务院任何人，因为如果见到国务院任何人，国务院会知道，那如果他有见到国务院任何人，国务院不知道，那个家伙可能会有事，对吧？偷偷见郑丽文。那第3个是白宫，那白宫这一趴，他如果有见到白宫的任何人，对，国务院也不知道，那这也厉害哦。但是我觉得他这个国际观算是有累积，可是你看到现在很多人揭露说他在美国什么电梯遇到议员，然后什么他有视讯议员的，然后他在那边被取消行程了。哇，这一段的新闻出来之后，现在有另外一段新闻也出现哦。另外的新闻就是郑丽文说差一点见到这个加州州长然后因为这个是这个报纸写的了哈，他说这个最有公信力的报纸，他说。差点见到纽森的加州的州长，本来都讲好了，是谁安排的？是一个叫资深侨领，一透露的透露的是讲每当正式的讲，这个华侨啊，数月就开始安排美国的商界学术人脉，除了见郑丽文政界学界重要人士，这一次啊，还能够想办法能够约到这个什么他们的州长。然后刚好美国地方选举也在初选了，许多重量级来宾，所以这个已经都安排好了，常常生变了，赶到2晚，意思来讲有约，对，有约，结果真济啦，因为地方选举啦，爱走算啦，所以就无都交去。可惜啦。就是你知影人地方在选举，然后你去拜访人家，就是说，比如说现在忽然间有一个，我们年底11月28号要投票，对，然后有一个日本的一个美国什么跑来说。我们要来见蒋万安，
决定在11月27号晚上的8点多要约蒋万安。不行啊，选前之夜呢？哇，我无度，本地拢约好啊，可惜啦，可惜啊，都咧选举无法度。对，这个我也讲会出来。这个资深侨领操大干安尼呢？我想这种保证是这种方式的啦。我跟你讲，州长我约好啊，加州的这个参议员我也都约好了，没有问题，交给我，搞清楚我在这里的实力啊。叫来个这个郑丽文来个这个旧金山了，没有问题 ，OK， 都安排好了。嘿，你看，嘿 ，OK， 当刚要出门的时阵，报告主席，因为这个州长要去辅选，刚刚临时啊说不能来了。我马上操动啊，要操动，大家来操动啊。难怪哦，他之前出发之前就说要见川普。我跟你讲，这是我上次川普应该也是约。上次去也是差点见到上次去英国，我也差点遇到那个英国现在的那个王子国王嘛，拢约好啊，车嘛停在因迄个要入去迄个所在啊，车要到的时阵，那司机接到电话啊，讲伊临时要去 Costco 买物件，所以伊无法度甲我见面。那我可笑呢。英国不会去 Costco， 英国不会去 Costco。要操大，大家来操大，连这种新闻你们也放得出来，然后还不敢具名，那你具名啊？你具名，这乔领你具名，把你跟加州州长的对话拿出来给我们看。人这样要出来道谢，笑死人，无记的人就无记的人，有见到人也不能公开啊。今天如果见到纽森也不能讲啊，搞清楚嘛。郑丽文这么低调的人，见到也不能讲啊。搞不好他那天有见呐、故意放这种新闻说没有见，其实有见呐、都不能讲，因为低调。低调啦，这就是我的女神，对不对？郑丽文，台大的女神，做事情就是很低调啦。公开的那些乔宴哦，画个大细声，见到美国人的时候，非常的低调啊。这就是郑丽文啊，各位要注意，我们为什么会担心？就是这样，他这次见到的人非常的了不起啊！没错，是一个不得了的成就啊！国务院都不知道我们的保密就是这么的滴水不漏哦。来，我要请教一下阿苗了。是郑丽文真的是令人闻风丧胆，超过80%的党员支持我的两岸路线，我怎么可能太天真？大家都嘛支持我啦。然后呢，这个时候哦，借文集啦。规格有够高，郑丽文访美规格高，是美国人喜欢的政治人物啦，是不是？怕不怕？这个如果说啊，今天在政坛上面精神胜利法哈，阿 Q 精神个操蛋哈，有接诺贝尔奖，郑丽文应该已经入围，而且是非常他已经得奖啦。非常有希望，浓厚的希望可以。同额竞选就他入围而已。因为郑丽文这个人在政坛上非常罕见。就是我看台湾政治观察这么久以来，我从来没有看过任何一个人比他有更强的信心，对自己，对他自己。因为光是看到他在公开的场合，竟然可以讲出来说，本来啊，我想请美国人啊，让赖清德去美国啦。后来想想还是算了啦，这是他自作孽不可活。我想，哇哦，怎么有人就是对自己可以有这么强大的信心，觉得说我只要讲一句啊。那美国人本来不喜欢赖清德的，都会想说好啦，看在郑丽文的面子上，让赖清德去到美国。然后，但是他心里面又转念一想啊，那这个不行，因为赖清德就对我们不好，那我不要救他。这个跟鲁迅有一本书叫《阿 Q 正传》里面有一个剧情非常经典，就是这个阿 Q 啊走在路上啊被人家打了，然后那个头啊。被那个压，大家连续剧有没有看过？被压到那个墙壁上跟地上这样去撞之后呢，那阿 Q 当然被毒打一顿嘛。后来阿 Q 站起来拍拍衣服，然后走出去的时候，心里在想说：“哎呀，今天啊，老子倒是被儿子打了啊！”那还在那边想说自己是人家的爸爸这样子。这个是非常经典的刻画出了鲁迅刻画出了中国人的阿 Q 精神嘛。所以郑丽文文化上的中国人真的是非常的深刻啊，他真的是郑丽文由内到外都真的呈现出了他真的就是一个中国人这样子的一个态度我觉得非常的厉害。那第二个就是郑丽文他这次去美国讲的故事里面，如果大家整体来看的话，你会发现说真的是奇幻科学。
科幻小说啊。他刚刚不是在讲吗？就是他觉得他本来可以叫美国人让赖清德去，后来是他自己不想帮忙。但是后来呢，又变成什么？他访美当中啊，如果有任何的风波啊，都是民进党从中作梗，对，民进党在抹黑，民进党因为受不了郑丽文现象，所以急了，所以在打压。那很奇怪，民进党一方面又可以叫美国人都不要见郑丽文，可以去打压郑丽文，但是民进党一方面又必须要郑丽文帮忙赖清德才能去美国，那到底是怎么回事？你把这一整段弄在一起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何止地沟倒菜的啊！这已经到了科幻小说的程度了。但重点是，为什么郑丽文的粉丝会深信不疑？对，为什么？这就是厉害的地方。郑丽文刚刚前面新闻有讲嘛，他说80%的国民党党员都支持我的两岸路线。哇，他现在进化到连郑丽文都对，可以学耶。因为我们一直在观察这么重要一个人物哦，他一路走来的这个表现哈，80%国民党员支持他，比他当选的那6万票还多呢。对呀，代表他逐步在收拢国民党哦。有没有收拢？你看这一次卢秀燕、蒋万安、韩国瑜，人家说什么他们是卢瑜蒋3颗太阳。有没有人对于郑丽文敢说一句违逆的话？没有吧？人今天蒋万安被问到说会不会跟郑主席来同框，蒋万说啊，这个我们党部都会安排，他还拍拍旁边的卢主这个戴西奇，对不对？蒋万安，如果你有自信的话，你就说台北市的事就是我的事，我自己会解决，不需要主席费心，主席可以多去新北市那他就没有这样子嘛，他也不敢说这个我们交给党部，这颗皮球踢出去耶。郑丽文的问题对于蒋万安来说，就好比这个老鼠的这个问题很难回答呢，都要把它外包出去郑丽文他都不敢讲一句说，哎呀，这个我觉得这个郑主席他有一些论述偏离了本党他都不敢这样讲所以郑丽文确实在逐步在把国民党整个收拢起来那收拢起来之后，可能就会出现阿川一直说他很害怕的这个场景阿川最怕郑丽文选总统现在看起来这个可能性越来越高有。接下来郑丽文，我认为他会持续出国，因为第一个他出国不要花他的钱嘛，都花纳税人的钱。民主基金会，各位观众朋友，如果你出国都可以花别人的钱，你一定也想。我每个月都排出国，我每个礼拜都可以。第二个，国民党人也希望他出国。因为郑丽文在国外的话，就没有时间帮他们站台所以国民党也会很希望他出国。那郑丽文出国之后，就会一直宣扬宣扬他的厉害，对不对他去到哪里都说，我们该见的人都见了，该讲的话都讲了我本来有约川普总统，我有约加州的州长，都有约。哎呀，有没有见到不能告诉你对，这些剧情后面会一直不断的上演那我们就每天就是关注他聚焦他，然后呢关注中国国民党的动态。这样下去的话，其实中国国民党的这个候选人我觉得这个他们可能有一天会想说，到底是在跟民进党的候选人选，还是在跟郑丽文选？千万要补充啦，因为接下来郑丽文可能要跟英国国王见面，或者是跟德国马克宏也见个面，等等，只是差一点见不到而已，这样是不是？对永远都差一点。对我上次可惜啦，他比较忙啦。我上次有去跟教宗见面，教宗，就是那个梵蒂冈那个教宗，因为他在布道的时候，你在下面听。对，这也算。我觉得你刚刚在那个三立门口，应该也差点见到丁国林，对吧？是不是？哎呦，精神来了，差一点，我只是说差一点，差一点。那好，回过来讲说，郑丽文到底有没有想望2028？我觉得其实是有的。就是说，你其实可以观察，就是说，其实，在之前的时候，他其实不太谈2028的事情。但是自从郑习会回来之后，我觉得这个声音一直被浮现起来。而且他那时候郑习会回来之后，他马上就说：“我们回来之后要关心的，他不是讲2026选举他讲是我们要回来关心2028。”对。那为什么这个2028的字也会突然被他浮上来？所以我觉得他其实某种程度来讲，就是说他其实有一些想望，但他只是现在在不断的一个试探。因为我觉得他去中国回来之后，当然当时大家都会觉得说，他回来之后一定会觉得拖累国民党或者可能会有很多的负评，就没想到其实当时国民党对他的负评其实没有这么多，所以他就觉得说，这一次我从美国回来之后，可能又会开始垫高我的声量，结果没想到，
好像这次的规格大降了非常多之后，其实负评是不断的。但我觉得，但是他到底有没有想2028呢？我觉得他现在是不断的在铺陈，因为他回来之后他就开始说，民进党开始害怕我的郑丽文现象。我想说，郑丽文现象是什么？我有一个问号吧，我不知道这个现象是什么，不知道那现象那我也不知道是怎样。民进党怕他的哪个现象，是说怕他说，哎呀，去了美国这些人都没见到这个现象呢，还是去了之后就是都只是在那边美国那边逛大街这种现象？所以我其实不太知道郑丽文现象到底是什么。但他喊出了这个口号之后，因为他说民进党害怕这个现象嘛，喊出来这个口号之后，他就马上垫高了自己，他就觉得我的身份地位好像似乎可以跟2028有所提升，跟那个。再来是说，他回来之后，他其实有很多的一个说法有些修正，包括说，因为他说他去美国之后，其实那个规格降之低啊，成为大家嘲讽的对象。我觉得他其实自己是有警觉到的，所以他后来之后，他不断的修正他的一些对中国或对美国的一些说法，比如说。他说他们可以，国民党支持的那个无人机的条例，他可以接受。再来是他觉得说什么，如果今天大家赞成法理台独的话，他们也会反击或干嘛。我问你啊，他每一次出来讲这个干嘛？当然就是铺成2028，因为他知道之前政协会让他觉得太过轻中嘛。但是如果你真的要选2028的话，不能只有中国啊，你必须要有美国啊。所以我觉得他讲这些话，其实都在铺陈他的下一步。而且到底现在谁在讲法理台独，我也不懂。对啊，根本没人怎么在讲。宴会，刚刚我们讲到整个郑丽文，他不管就访中啊访美，尤其是访美回来，对，成果超乎预期，他不断的在讲，但是我们都觉得好像是跟我们在不同维度的一个空间，你知道吗？你会有这种感觉吗？其实我觉得郑主席其实就是像这个赵少康他们该党的这个赵少康主持人所说的，100年难得一见的奇才啦。所以我们也不要说要很期待大家用正常一般大众的观点去看，或许他真的有过于常人之处。所以包括说他到美国，他如果真的这么非常隐秘来讲，那当然我们也期待说赶快来跟大家讲嘛，他有什么好成果嘛？包括这个他要怎么样来带领这个所谓最大党嘛？我刚看到一个新闻，就是钟小平就是这个议员他讲说如果这一次沈伯洋他有赢了蒋万安的话，他是说国民党要解散啦。所以如果真的照这方来走的话，他们一定是很有自信。那所以我们就期待郑丽文如何去带领大家，他们打赢这个选战嘛。对啊，我觉得这是后续大家非常关注的事情。真的是始于孙文，终于立。对啊，始于孙文，已经进展到这样的局面了。哇塞！哇，静言会不会真的成真啊？不会啦，太多了。终于立文而且郑丽文也很奇怪，就是说他回来之后他一直在那边讲说什么这个如果这个中国要打我们，我们也是会反抗啦，然后又讲无人机条例。对。无人机条例很难在习近平9月前访美通过了。不是，为什么国民党党主席面对自己要推一个无人机法案，对，可是什么时候要过，要看习近平的行程，就按照习近平的行程来决定我国民党通过法案的时间，这是为什么？当然他会这样子讲的内涵，当然是说这个我们如果要通过相关的法案，或者是对美军售的话，就是要跟美国买军购的话，那当然这个美中之间的角力很重要嘛。包含说像之前这一次川普跟习近平要见面的时候，本来那个时候大家就评估，而且事实上确实，川普跟习近平见完面，然后要上飞机的时候，他不是说我会这个考虑跟台湾那一位你们知道的通电话，意思是说他可能会跟这个赖总统通电话，也就是说要讨论相关的这个问题。那当然，你说这个无人机，如果我们这个对美国，我们要跟他签相关的合作的话，那这个中共一定会有意见的嘛？那他会怎样？他除了对台湾这边施压，那他当然跟川普见面的时候也会讲。所以郑丽文的意思当然是说，这个川普跟习近平见面，可能又会谈到相关的事情，所以在这之前很难去通过。我觉得讲这句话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立文他究竟访美行留下了什么样的印象没想到云朵这个东西呢，其实中国的网友也非常想要了解是怎么一回事，这个手怎么样可以像云一般？但是呢，我们等一下也要好好的来破解的是，哎呦，那你怎么会在我面前说你爱我，然后去他面前说你爱他呢？这个就是有关于 A、B 搞的这个部分，见人说人话，我们等一下来拆解。是这个习近平大家知道他的名字，近平是禁止评论的
所以对于习近平来讲，在中国共产党的这整个言论控管里面哦，你以为你只要大讲习近平好话就行吗？没有哦。你知道，因为很多中国网友他们言论尺度太限缩了，所以呢，他就会出现了什么？有很多的低级红跟高级黑的问题。那所谓的高级黑，其实就是你看起来像在讲习近平的好话，实际上你是酸他酸到不行。是，所以说在中国的网络言论管制里面呢，就算你是称赞习近平的，你只要有评论到他的，很有可能也都会被删掉。所以郑丽文哦，他这一次呢，他得替帮，去国外啦，说人家习近平的手啊，哇，他很柔软，像云朵，还扯什么？如果算命师的话，就说成功人士的手相啊，很成功，好人才会有这个手相啊。对不起哦，中国共产党没有在跟你讲这一些什么算命手相的，因为中国共产党是唯物主义所以呢。这个在台湾引发议论的云朵首相说，在中国网络平台竟然遭到封锁。从18号开始，中国网民在浏览微博、百度搜寻引擎，只要输入跟郑丽文称赞习近平是首相云朵的，就会出现无法显示搜寻结果的警示。来，我们这边有示范一次哈，来，我们用习近平跟云朵。抱歉，这个问题我暂时无法回答，换个问题试试。对，因为他们的 DeepSeek。已经没有办法在 deep thinking 思考中断，无法思考陷入无法思考的状态。是，所以很多人对中国的认识真的不够深，包括郑丽文可能都是只看到中国那个文宣的那一面，是他不了解中国的真相，才会不小心踩到了近平的红线，对不对？然后另外呢，我们来看说，其实台湾跟习近平握过手的人也算蛮多的，像这个宋楚瑜就也曾经跟习近平握过手。对，2014年的时候，那这个宋先生的高级幕僚呢，吴坤玉坤玉哥呢，他也跟习近平握过手。他说用力握习近平的手，他还会加倍奉还，力气很大，几乎把我手捏成棍子。这是在呼应什么？这其实在呼应习近平神话，扛200斤麦子不换肩。走10里山路不换肩的神话嘛，对不对？所以为什么郑丽文讲说习近平的手柔软的像云朵会被封？因为呢，跟习主席的200斤麦子神话是抵触的嘛，对不对？对啊，我如果可以扛200斤麦子，我的手一定是非常的扎实，而且呢，吴坤玉讲说手是粗的可以对，所以这个 bug 马上就被封起来，因为中国的网友其实他那种酸人有时候是酸到比这个柠檬汁还要酸的时候，像是这个之前有人在讨论郑丽文的坐姿啊，对，中国网友也是有人在吐槽的嘛，所以为什么这个习云朵这件事情要被封起来？真的就是你无法想象中国共产党掌控言论到底恐怖到什么地方。那另外呢，在这个郑丽文访美的过程当中呢，当然他非常注意要讲习近平的好话，但是呢也想要糊弄一下美国人嘛，对不对？那这一次在公开直播的座谈当中呢，被人家发现说仿效中共中英文 A/B 稿的行径，所以中共本来就会中英文 A/B 稿。中共的中英文 A/B 稿有时候经常会出现在这个，比如说川习，或者是说这个习近平跟外国政要见面的时候，他们在中国国内宣传的这个会后稿跟英文发的稿还会有出入。是，对，因为中国共产党就是一个字骗嘛。他就是想要骗外国人嘛，所以每次都说，哎呦，我们和平崛起，骗外国人。其实呢，对台湾张牙舞爪，这些就是共产党的欺骗的行径那郑丽文就被逮到说他用中文讲的时候说是一中原则啦，但是英文的翻译却把它翻为 One China Policy。那我想我觉得这个需要有一点高级知识，因为观众朋友可能不是很了解说一中原则跟一中政策差别在哪边。对，我们用一点时间来解说这个这 One China Policy， 这个是在美国、在欧洲、在日本世界的主流国家里面，它有这个 One China Policy 一中政策，意思是什么？意思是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这个中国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但是 One China Policy 不包括认定台湾属于中国。对，这是关键，因为呢，这是中共的一中原则，叫做 One China Principle。是什么意思呢？就是除了主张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这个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最重要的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他要强调第3点，台湾属于中国的一部分。对 ，OK。所以这两个 One China Policy 跟 One China Principle 虽然只差了一个英文单词，但意思天差地别。没错，你看你仔细想想，台湾可不可以认同 One China Policy？其实对我们台湾来讲，
这个世界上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不是唯一一个中国？不是我们的生命线，我们的生命线是什么？我们的生命线是台湾不属于中国。对，只要台湾不属于中国啊，我们就过好自己的日子啊，对不对？所以郑丽文讲一中原则是很严重的，因为一中原则就包含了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的意思。但是他的口译就说没有了，我们是主张 One China Policy， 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大的误差。不过我也已经直接在那边预言郑丽文会怎么讲。他会说那是口译自己程度不好，犯错了。怎么可能？不然的话，这就是骗啊，这就是欺骗啊，不是吗？你在台湾都讲，你在习近平面前讲一中原则，你要跟习近平讨到欢心嘛，习云朵龙心大悦嘛。跑去美国人前面就说 One China Policy 的时候，你要跟美国人讲说没有啊，我没有改变政策，这就是一个骗局。那当然，中国国民党本来就是一个经常在从事骗局，因为国民党在台湾都喊我爱中华民国，去到了中国之后都不敢提中华民国现在仍然存在，所以这种 A/B 搞其实就是国民党在外交路线上非常常见的手段。我们看郑丽文啊，他最后还有一些狂言狂语，我觉得他真的是一个自我感觉非常良好的人哦。他说民进党说他在华府被冷落，其实不是民进党讲的，这个是 Politics 他们这么一个权威的杂志也写了他说你赖清德呢，你连过境纽约都没办法过境，我是不想讲真的不想让你没面子。他本来想要去帮忙说话最好他有这个能耐那再来一个部分呢，他说如果习近平不理我的话，我讲的再好听又有什么用呢？但是你要注意一件事情习近平为什么理他？因为他就是一个。有一句话叫做好用的笨蛋，是不是有用的笨蛋？大概是这种概念就说你就是为我所用，因为你讲的都是跟我们是同一套的嘛那所以暐瀚哥，你对于郑丽文这次访美，那因为他有一些言论天天特特，一下这样一下那样。好，贵阳，刚刚阿苗在跟大家讲，这非常重要。对，好，有没有 A/B 稿？事后国民党出来跟大家说明。可是观众朋友，在1979年。美利坚合众国跟中华民国断交，后来我们有个台湾关系法，对，然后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建交的时候，它的那个中美建交公报就有中英文版本，是，所以中华人民共和国一直都讲说，所谓的 One China Principle 一中原则是3点，就是世上只有一个中国。这个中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对，然后 Taiwan is part of China， 对，台湾是中国一部分。那请问你绕回来，那台湾 is part of China， 那个中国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那我们就被包啊啦。可是我们台湾是中华民国，我们是中华民国台湾啊，对，所以 One China Principle 这一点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它跟180几个国家的这个好。那我要讲的重点是什么？重点是在当时的中美建交公报，我下次把那个图带给大家看它里面已经有讲到了第一个 One China Principle 里面的第1点、第2点，就是世上只有一个中国，这个中国叫中华人民共和国，这2个它都用 recognize 的用语，英文用语。可到第3部分。台湾是中国一部分，这部分他用的是 acknowledge 我知啦，我知啦，一共对吧？你别讲，我你讲啦，我知啦。暐瀚老师跟我讲说，他一餐可以吃下1头牛，我说好了，我说我知啦，我才不信，对不对？所以为什么这样讲，观众朋友？因为美国的国务院在从2023年以后，他不断的告诉全世界，贵阳你一定记得，中国误用了275号决议文。对，台湾并没有被决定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一部分，所以如果美国已经在1979年的中美建交公报已经承认了 One China Principle，已经把 Taiwan is part of China 把它融化在它的国政里面的话，那根本就不会有2758号决议文的问题啊。为什么美国认为2758号决议文误用？就是说台湾并不是你中华人民共和国一部分。好，观众就知道了。所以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第二个。你去美国要讲什么？我就觉得说郑丽文主席他到底是怎样？他充满自信，可是呢又跟很多人格格不入。美国就是其一啊！你今天到了美国去，美国看你是一个在野党最大在野党的党主席，你的国会里面的特别条例都因为被你挡了。对，美国想要跟你谈说，你们为什么挡啊？你为什么挡半天啊？你后面还有无人机，对不对？结果你跑去跟他讲。习近平的手怎么样？你跑去跟他讲说，你原本要干嘛？他想要帮赖清德讲说，我想要让他过境。观众朋友，这个就叫做中共叙事。我这边就不点名了。可是你一定从我们台湾很多的评论员跟媒体人告诉你，赖清德他只能去夏威夷看恐龙，他都不能过境。请问现在郑丽文是不是中华民国的总统？不是啊。如果有一天郑丽文是，我不知道会不会啦，2028历史不被算嘛，我们之后再来谈。如果你有一天郑丽文就讲郑丽文变成了中华民国总统的时候，你还可以到华府去跑来跑去吗？一直讲说赖清德没有去过华府，没有去过我一直跟大家讲的艾森豪大楼，这橡皮几上，
2020年的时候当选了，这是 Vice President elect 已经当选副总统了，所以他已经不是一般的平民了，还不是进到艾森豪大楼。是。然后你有看过嘛？哈，台湾有美德的这种地方，那这不是在华府？难道这个是 AI 吗？还是在摄影棚里面讲说摄影师帮我 key 一下？所以。赖清德不能过境美国的这个叙事是配合中共叙事，这不是事实。是第二个，我们中华民国历任总统过境外交，他会选择到我们的中美洲或南美洲的友邦巴拉圭，或是到这个就是贝里斯、瓜地马拉。不一定要过境本土啦。对，但到时候我觉得是会有的，就是因为我今天话讲在这边嘛，今天是2026年的6月19嘛。对。所以在赖清德总统的总统任内，他有一天如果去了呢，对啊、那些在那边说不会去的人，他到时候翻译说啊，那个没有什么，规格也不高。但是我要用自己的那边告诉大家，赖清德总统没有不能去美国。第三，贵阳，你记不记得这一次的郑丽文主家回来以后，他开记者会一直跟大家讲什么？说我们都被民进党那边放枪啊，叫美国对我的规格接待不要太高，对不对？降级啊，就让谁不要见我啦。逻辑大师阿鸟坐在旁边，逻辑冲突出现。如果民进党可以要求美国降低郑丽文的规格，表示说他讲话是有用的。对，那他还需要你去帮他抢能去美国吗？根本就宇宙大神啊！现在什么都是民进党。好，那现在问题逻辑卡在这里嘛？所以到底民进党对美国是有没有影响力？如果民进党没有影响力到连赖清德要过境美国都需要你郑丽文去帮忙游说开口，但后来他没讲了。他说算了，自作孽不可，我不帮他讲话了。所以郑丽文没有帮赖清德讲话，是因为他认为民进党跟美国讲不上话，赖清德过不了华府。我刚刚用照片讲，他没有不是哦，他一般民众的时候可以去的哦。再来第三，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民进党又怎么去让美国把郑丽文的规格降低？你到底民进党是能够影响美国，还是不能影响美国？我马上吐槽的非常的厉害哦，我觉得等一下也可以请委员来帮我们回应哦。但是呢，你看哦，在这个部分当中，郑丽文回来之后，他其实在美国的时候被听到说啊，你又觉得习近平的首相云朵又说习近平有很多的善意，习近平最讨厌的就是你们怎么会冤枉我？那回来之后他的话又不太一样了哈。他接受了经济学人的访问，他讲了什么？他说国民党我们是反对台独啦哈，但是呢，这个如果说我们台湾还没有正式宣布独立，但就是法理台独还没有形成的话，那你就武力犯台的话，你知道吗？我们到时候我们就会 fight， 我们绝对会反击。你连军购预算都挡掉了，你要拿什么东西来反击？对呀，这就像什么？就像讲说，爸爸你不要刺激我，如果你让我去考试，我就跟阿苗一样，我考上台大。可是我在讲这句话的时候，我既不上课也不念书，每天在打传说对决。那等到考试来了以后，你不要逼我马上考上台大，你也不准备啊，你不要逼我哦，我明天就马上灌篮给你看。可是我都没有练身体。郑丽文主席要防卫台湾很好啊，我也希望台湾蓝绿白三杆党都这样。可是如果有一天有没有我们没有宣布台独，这就是叙事的第一个冲突点。什么叫做宣布台独？请问我最 concern， 我一直过不去的2022年的8月4号，贵阳那一天裴洛西来台湾，你中国大陆不高兴归不高兴啊？对，习近平跟川普不是才在北京见面吗？4月10号的时候。人家有派出 F-16或者是打过飞弹越过北京上空吗？没有啊。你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一中，中华民国也是一中啊，我们叫各表。所以你中华人民共和国跟国外的友人见面的时候，我们没有俩公。那中华民国有一个国际的也没有，他也没有，裴洛西也没有说中华民国或是怎么样，他也没有讲说是国家访问啊，你却打了飞弹，2022年是打飞弹，所以这种状况之下的时候，你告诉我，如果我们没有宣布台独，而他要用武力侵略台湾，那我就问你啊，裴洛西来那一天，我们中华民国2022年8月4号宣布台独了吗？没有啊。可是他打了飞弹过台北上空到花莲的外海哦，对不对？对。所以中共有可能对台动武，我们台湾2300人可能大家的解读跟答案不一样。可是他有可能对台湾动武。那我们该怎么办？我们打回去吗？我们现在没有打回去啊。我们是踢动防卫性的武器，如果有来的，我们要拦下来，你我都不要受害。对。所以你跟大家讲，来，导播，我们就看这句话：如果有一天我们没有宣布台独，中国还要武力侵略，你知道的，我们会战斗。你要拿什么战斗？你是不是应该要把国防预算弄到顶规，我们才能战斗？对吧？这个超过1.25兆嘛。你如果让我去考试，我就考上台大，那你先念书。如果你害怕有一天我们被打，你就先把国防预算顶上来。所以其实郑丽文主席，我觉得啦哈，他或许在这一趟的美国行之后回来，包含的无人机条例是不是要改支持？然后军事方面也觉得可能有需要，或许他有一些微调。观众朋友。也许是国民党内，因为现在2026要选举了，可能有很多人跟他善意的建议，他也愿意做点调整。可是我们今天对事不对人，我们台湾，我们中华民国要防卫自己，就要一定程度的防卫力量。条例过了以后，只是可以编到最高，而当初国民党却对条例
挡了10次的程序委员会，以及后续把那个条例往下砍是，砍掉的无人机，现在又说要补回来，这些动作都是他这次去美国被美国很多支持台湾提升国防的国会议员跟官员质疑的最大原因。照理来说，郑丽文回国开记者会应该重视很多事，他没见到谁，没见到谁，没见到谁，对不对？他应该很扼腕说我要改变国民党路线，我希望下次可以见到谁，见到谁，就没有。他昨天开记者会，竟然唯一在意是他错过了海峡论坛，没有遇到张凌赫，张凌赫被陈玉珍牵走。他气到还敲桌子哦！他这傻白甜呢，我们看一下。为什么在主席台这边有热烈的讨论？是因为我们到 LA 的第一天，这是唯一一次本党访美团队暴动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本党有很多的同志参加海峡论坛的时候，不断的传回来他们跟张凌赫的合照，所以我们这个访美代表团就暴动了，觉得怎么可以在这个关键的时刻打击我们的士气呢？我们本团都没有跟张凌赫合照的机会，这还是我努力去争取来的。除此之外，一切都非常的顺利圆满。他不在乎他错过川普，不在乎他错过布林肯，他不在乎错过国安会，他只在乎我错过张凌赫了。这不是傻白甜是什么 ？Terrible 啊！真的，他在中常会讲这种话。对于地缘政治无知到可怕，已经是公然的秘密、公开的秘密了。对，我现在讲的 terrible 是，作为一个台湾主要民主政党最大的在野党的党主席，把自己的角色演成如此的像演戏一般，小丑，像演戏一般荒谬。他气到敲桌子，我错过张凌赫。这是一个国家大事，人民选一个政党或选一个政党的立委、国会议员，是希望我现在讲的可能很八股，对，但是还是希望福国利民嘛，合理啊。国家的外交、国家的安全、国家的经贸，然后你看到这个党主席，哎呀，我错过了一个演员，怎么被陈玉成牵走了？你干什么嘛？你知道每一年人民的纳税人一票50块要给他用，对啊。所以我真的希望他是因为在美国受挫哈，他现在精神属于一种受伤的状态，他要强颜欢笑，他硬撑着场子，可他私底下知道自己不对，要调整。我宁可相信这样子，我们要有一个可敬的对手，民主才能进步。对，如果他真的当真是认为说，哇，美国行最可惜的是错过张凌赫，我错过了一出韩剧。我错过了一个中国演员，然后到美国呢，那个都哎呀，好可惜了，害我没有见到一个演员。那这样的政党堪忧，我真的不希望，包含委员国民党里面，你真的认为这是你们的路线吗？对，时间我们尽管回来让地委好好分析，就是因为华府你最熟，华府圈真的对于郑丽文是觉得很 terrible 吗？而且对于郑丽文来说，他真的有可能有非常大的成果丰硕到国务院都不知道吗？休息一下，回来地委员继续独家分析。欢迎回来，新台北3院讲节目，没有解。地委，因为郑丽文是这样讲的，他说访美成果超乎我预期啊，这个预期这个成果连国务院都不知道。然后他说，美国有很多重要领域的大师都在郑丽文身上看到了未来，而且支持他，握着他的手说，希望你可以成功。But 我不能说是谁，因为他们不想让世界知道，原来这些大师也在关注这件事，还见郑丽文。通篇幻想文吧，梦女我以下讲的话，那个制作单位该逼就逼哈。他整段。第一个演得很夸张，梦女，然后大话讲得很满，而且是满满的话嘛。对啊，我们都出社会了，你出社会，你如果有个同事、有个同学或有个员工告诉你说，老板，我告诉你，我有个长远的计划，保证明年公司获利3000%，干大事啊，绝对了不起。那个把那个主管敌手都派来我麾下，我保证明年营收破3000%。但是计划不能跟你讲。但是我告诉你，我怎么做不能跟你说。对，然后很多重要的领域都请教他说。我已经找了很多大明星要来上你的节目了，没有问题。对啊，那谁要来？不能跟你说。不是你诈骗集团。你以上这一段你怎么评嘛？就比方说他讲，我到美国成果丰硕。对。但是基于保密原则不能讲。真勉强通，对，勉强通哦。我以为他骗到这里就过了。对，他说连国务院讲是说，但是这个成果哈，连美国国务院都不知道，
阿苏巴拉嘛，你又在骗阿仔。你到美国拼外交，美国负责外交的单位叫国务院，你拼外交拼到对方国家的国务院都不知道，这拼什么嘛？跟你讲，有一种可能啊，我也不觉得郑丽文是梦女，郑丽文应该在美国见到很多中国在美国里面的棋子。有亲中的学者，对，但是呢，或是亲中的政治人物，他这次行程乏善可陈，能先排都先排。他们可能在饭店见或怎么样。我的意思是说，如果郑丽文没有说谎，是说有些成果是超乎他想象，连国务院都不知道，那就表示他在美国见的是中国那边的人，然后跟着他们谈的什么事情可以颠覆美国秩序嘛？有没有那个我不，所以才会串到说这些学者会在郑丽文身上看到的未来吗？我给看电视看正浩朋友一个基本的正确的这个观念，对，他讲的内容都不能揭露，就当做他没讲吧。好，他很 low 啦。好，一个国民党的党主席在国民党的中常会去哀叹自己，因为去美国好像第一天嘛，对，唯一一个机会可以见一个演员，他那一天在美国有行程吗？你慢一天出发不会怎么样吧？对，你为什么不先去再见你喜欢的女明星？他对男明星，他去见习近平。讲不出地缘政治，他没办法谈到台湾的安全、台湾的外交、台湾在供应链的重要，也没办法谈到中国年年国防预算增加，以8兆的人民币的预算威胁着台湾，他只能形容那只手软得跟云一样。对，这不很 terrible 吗？是，这不是无知到很可怕吗？是，所以这一次 political 访问过我很多次。哎呦。郑丽文也不要再什么，华府的媒体很少访问台湾的政治人物。Political 访问过我，至少上了4次还6次了。哎呦，有啦，有，也没有什么稀罕呐。是，人家问你讲他就上了嘛。对，我要讲的是 Political 告诉你什么事情。第一个，他对地缘政治无知，对，就是你根本不知道你在讲什么。第二个，演戏很夸张，然后呢，行为不可信。人家安排你访问，现在讲的不能说，你事前把你要见的人都跟《金融时报》讲，对，美国认为说跟你约定好见面的行程不能讲，那你讲了我们就取消吧，不可信。第三个，你对台湾的国家安全毫不在意，对，国防预算是台湾跟美国，我们经过我讲啦，超过1年以上的沟通，还有大量的协商，开过的会要用100座单位啊，因为那是整个建构台湾的防卫力量。然后台湾在野党有质疑，美国政府国务院 AIT 破天荒的，就是美国国会还不知道，让台湾国会先开2次机密专报，一次机密专报的主席陈冠廷，一次机密专报的主席叫王定宇，召开的啊。我要开之前，我们知道这个，这以前美国还没智慧国会不能开，对。我们得到相当的资讯说 ，OK， 绿灯开，我们把事情做好，让台湾的在野党了解这些钱不是空白支票，这对台湾的安全极其重要。然后哪一个人有意见，他们也愿意当面去跟他说明。这时候出现2个说谎的人，一个叫黄国昌说空白授权，你是不知吗？你开会的时候呢，开了一半爆起来，资料就跑掉了。对，然后呢？郑丽文还在讲说不知道空白授权，这要贪污，你是在质疑美国跟民党合作贪污，所以你对台湾的安全不在意，是去破坏，砍掉了40%的预算，所以不可信。然后加上你去到了中国，像迷妹一样去崇拜着习近平，然后呢跑到美国，没有台湾的声音。没有民主阵营的声音，没有第一岛链宏观的看法，只有什么？习近平好温和，习近平好和平，习近平的手好软，习近平的脸像包子。习近平好委屈，习近平好委屈，被误解了，一副习近平的家管替他出来抱屈的人。那你这样到美国来，如果美国以适当的层级见你，不就要背书你吗？对呀。所以我告诉你，真正的严肃的重点是。中国国民党郑丽文所领导的路线，美国不背书，美国反对，美国不见你。那现在真正问题，接下来韩国要去了嘛？韩国瑜要去的时候，这时候要面对一个问题：
请问中国国民党詹维元，请问中国国民党蒋万安，请问中国国民党卢秀燕，请问中国国民党你们这些从政同志，郑丽文路线是不是你国民党路线？如果不是，说出来。我刚才讲韩国瑜这才是重点，韩国瑜要去，韩国瑜是说国防预算应该过，对，卢秀燕也说国防预算应该过，那这2位去都以适当的层级。卢秀燕见到副驻青，对，那当然没有像蔡英文当年蔡英文也是平民，也是一个党主席，他见到副国务卿布林肯，那很高哦。那我判断呢，我先预判呢，就是这个韩国瑜去美国可能会见到的层级，对，会比卢秀燕高一点。对，那以国会来讲，因为他是国会议长，所以美国国会议长会不会见韩国瑜，我先打问号。是，那国会议长很大哦。那美国的联邦众议院议长有可能会指派民主、共和2党的我们叫做多数党领袖、少数党领袖来代表美国参众两院的国会来见韩国瑜，那这规格就够高了。对。那这个蔡英文讲说，美国华府根本没有人在讲台湾，你到华府去贬义台湾，你到底是中国那边来台湾的？是美国现在民主共和党分歧很大，民主共和党常常互相背革对方，对，但是只有跟台湾有关的议题都会以2党共识，几乎以最高的共识通过。最近要军援台湾20亿美金，送你20亿美金呢，600亿台币通过啦。然后美国参众两院来台湾关心台湾的安全，都是民主共和党一起来。他们甚至于当面都讲说，我们在美国什么事情都讲不拢，讲到台湾大家有共识。对，结果台湾的国民党党主席郑丽文说，美国没有人在关心台湾，你到底在干嘛？是，所以第一个国会上可能会见到美国多数党、少数党领袖，而且衔美国国会议长之命。另外，美国参议院、众议院的军事委员会主席、外交委员会主席，我认为极有可能会跟韩国瑜这一团见上面，而且呢，搞不好会有媒体相片。OK， 白宫，美国白宫的通常是以 NSC 国安会呢会以中国与台湾事务资深主任 Senior Director， 这是我朋友。对，但你上次讲出他名字的，没有，我没有讲过他名字。简以龙，这个 Senior Director， 他的阶层如果要对接的话，大概是属于副驻青。对，那这个会不会接的？我只能说以往见过。OK， 韩国瑜这一次见到他不难，是，也就是白宫会以副驻青等级的 Senior Director 对接见他。那另外呢，国务院还有这个，我如果猜中的话，算你独家。驻青不是，我要告诉你驻青是谁。国务院亚太事务助理国务卿，对，还有一位叫做 PDAS， 叫做首席副助理国务卿。你都把韩国瑜的行程都暴露了。没有，我猜的，我现在是猜的哦，因为我本来是随行人员，我这次没有去，没抽到。那不是没抽到，我是当然人员，我让出来，我为了上你的节目让出来。是，哦哟，没有，这要不然现在要准备出发了。是，我再讲一次啊，国务院这一边有3个人，对，韩国瑜如果见到的话，非常合宜，层级相当。对，第一个是国务院亚太事务助理国务卿，第二个 PDAS 首席副助理国务卿，是，第三个专责台湾事务的副助理国务卿，叫做 DAS。这3位，我认为这一团有机会见到1个以上。那这3个层级见面，再搭配媒体握手，再进去闭门会议，就是可以揭露。对，去打脸，有1个人回来讲说，我见了很重要的人哦，我都不能讲。有韩国瑜打脸郑丽文，你回来之后，你见了重要的人，对，那我刚才念这一排都比你见到重要太多了。你见到科员嘛，是，那你说你见了重要的人，但是不能讲，对。可是韩国瑜去见的，如果都能讲，而且都有媒体的报道的话，那请问一下，你的不能讲是讲给鬼听哦？是，好。